1999年，马云在杭州一个简陋的公寓里，用借来的2万人民币开始创业。没有技术，没有资金，没有人脉，所有投资人都拒绝了他。但19年后，他站在斯坦福大学讲台上讲道：资源稀缺不是失败的借口，而是成功的起点。今天用3分钟的时间拆解马云的思维方式，看这位商界传奇如何用3个方法论化腐朽为神奇。马云，阿里巴巴集团创始人。这场演讲来自斯坦福大学商学院与弗里曼斯波利国际研究所的联合专题。当时已经功成名就的他，回想最初的日子，如何在什么都没有的情况下把事情做成。观点1：面对不确定性，不要试图制定完美计划，而是要小步快跑，快速试错。马云在演讲中坦言，1999年我们连互联网长什么样都不知道，更别说商业模式了。但他没有等到把一切都想清楚才行动，而是采用了小步试错策略。他说，阿里巴巴最初的网站设计简陋的让人发笑，功能少得可怜，但他们每天都会根据用户反馈调整改进。我们每个月推出一个小功能，看用户反应，好的就保留扩展，不好的立即砍掉。马云说，这种快速迭代让他们在6个月内就找到了真正的市场需求点。他强调，在资源有限时，试错成本比机会成本更重要。与其花1年时间做个完美规划，不如用1年时间试10个小想法。观点2：不会写代码不是问题，但必须深度理解用户需求，并且绝对尊重技术专业性。作为英语老师出身，马云完全不会写代码，但他在斯坦福分享了一个关键洞察：技术是工具，用户体验才是灵魂。我的优势不是懂技术，而是懂用户在想什么。马云举例说，阿里巴巴早期技术团队总想着做些炫酷的功能，但他坚持从最笨拙用户的角度去思考。我让工程师们想象，一个50岁从没用过电脑的小商贩如何在3分钟里学会在我们的网站上卖东西。这种最笨用户原则成为阿里产品设计的黄金法则。同时，马云强调，绝不能因为不懂技术就不尊重技术。我从不对程序员说，这很简单，你随便做做。我会说，这很重要，你觉得需要多少时间？这种态度让优秀的工程师愿意追随他，弥补了他技术知识的短板。观点3：资源有限时，不要试图自己做所有事情，而是善于借势现有平台和生态实现资源放大。马云分享了阿里早期的一个关键决策，不自建物流，而是整合现有快递公司。2003年，淘宝刚起步，我们根本没钱建物流网络，但我发现中国有成千上万家小快递公司正在寻找订单。他们没有砸钱自建，而是开发了一套系统，整合这些快递资源。马云说，我们用技术把分散的快递能力连接起来，变成了一个比任何单一公司都强大的物流网络，成本却只是自建的1/10。这种平台思维后来贯穿阿里所有业务。支付宝不是银行，但整合了银行的能力。阿里云不拥有所有数据中心，但整合了计算资源。马云总结道，创业者要学会做连接器，而不是制造者，用别人的资源实现自己的梦想。他的创业哲学告诉我们，真正的竞争优势不是拥有最多资源，而是在资源匮乏时仍能创造价值的能力。在这个创业门槛越来越高的时代，马云的3个方法论依然管用。拥抱不确定性，让你快速找到机会；以用户为中心，让你做出对的产品；善用生态思维，让你用有限的资源撬动无限的可能。资源不够不是问题，关键是方法对不对。如果马云的这3个观点对你有启发，欢迎点赞订阅。拆解大师的思维方式，让成长更高效。我是 Stone， 我们下期见。